中美号，这是我们第二代的空军一号啦。米格十九号在76年的时候投奔自由的，这是仿当时陈纳德的座机啦，它是第一架在高速公路上面降落的战斗机。83年在安平的外海，它抓到一艘中共的 Romeo 级的军舰。我们这边叫做空军官校的航空教育展示馆，馆里面馆藏一共有44架的飞机。原来这些飞机呢，它都摆在室外，那为了要长久能够保存呢，所以当时哈空军官校都投资建案，能够盖了这个馆。就是本馆的最大的一架飞机哈，叫做中美号，这是我们第二代的空军一号啦。这架飞机呢，搭载过我们四任的总统，从蒋中正、严家淦、蒋经国到李登辉，叫总统座机队的队徽。其实中正先生他不喜欢坐这架飞机，60年就是我们退出联合国，老总统说你让我坐这一架飞机，不陷我于不义嘛？不是要叫我就是搭这个飞机就可以绕跑了？他其实有发过誓，不回南京他绝对不出国的。上去来带各位来看一下哈，中美号的那个风采。进来的时候我们会看到它的这个一个徽章哈，驾驶舱它坐了5个人，正驾驶、副驾驶哈，还有一个预备的位置，还有一个领航员跟机械工程师，那有4个人在前面来做操作。其实它就也就是标准的客机啦。这是总统他的那个休息室哈，这个那个盥洗室哈，小马桶哈，这是非常特别的，所以他节省空间。这边是他的这个卧舱，因为这架飞机可以飞长途，所以在西北公司买进来的时候，他这边有做过改装，带过蒋宋美龄女士，带过我们的行政院院长、我们的副总统，当时我们大概的邦交国还有很多个，所以有去敦睦我们的邦交。所以他有出过国，所以这个是有使用过的。这个是他的会议室啊，哈，这个是他们也有做机组的组员，然后有些人在飞行的途中哈，他们有那样座位啊。它有一个4种5冠的座位，这边2个啊，前面我们刚进来的时候，我刚刚忘了讲了，它前面还有2。它的原始设计大概在140，怎么数也数不到140，因为前面做过改装。这边的位置比较大，是高级随员舱。那这个是我们的一般随员，就是随行的记者啦。好，那这边就是我们后面的他们那个机组人员哈，在这边的他的化妆室，还有我们的，他讲都是标准的那个客机的配置啊。我们从60年来的时候，他已经在西北航空公司已经服役10年了。那就是50年加在1961年的时候应该出厂，61年，对，比我还老了，有啊，超过了。这是我们的腰洞室，在民国49年的时候来到我们中华民国，当时是全世界飞的速度最快的一架飞机，音速的2.2倍。这个 C166 这架飞机叫做 F104 的 D 型机 ABCD 的 D， 全世界洛克希德公司只做了21架，但是有20架是在我们中华民国，然后拼修了6架出来可以飞，它是双座的哈。然后后面的这一架，它的故事，它是第一架在高速公路上面降落的战斗机。4344的这一架是机型机哈，因为 ABCD 嘛哈，这是 EFG 的机型机。机型机哈，然后我们的镜头一定要带到这一颗红色的星星，看到4344一定肃然起敬，因为104哈，它在全世界的这个航空史上面死了非常多的飞行员，但是这个战斗机速度快，但是哈又没有什么战功。唯一的一场战功就在56年的1月13号的113空战呢，我们有2位飞行员各击落了一架共匪的米格机，在台湾海峡上空，而且56年的1月13号是台湾海峡上空的最后一场的空战。当时一开始的时候，他的飞机是故障的，那他的 leader 结果一发射飞弹的时候，那飞弹不点火，就旁边的胡椒官呢就爆掌机我来，屁股他把它打掉了，另外一架那个米格机就脱离了嘛。托里被他后面上去的时候被他逮到，所以他是最后一个击落共匪米格机的这个我们的军机了，而且也是腰洞式机型唯一的一场，这颗红心代表他曾经击落了一架，做一个纪念的。对，这个是惯例，就以前玩大富翁啊，击落米格机。对，奖金3000元。104啊，其实我们牺牲了非常多的我们优秀的飞行员啊，牺牲了62位，摔了150几架次。
这个颜色不一样哈，有一个星星写八一的这个哈，这就是当年的反共意识。米格十九哈，在76年的时候投奔自由的。这一架飞机来的时候非常新，我们很多空军很多优秀的飞行员都曾经试飞过它。隔壁的这一架叫米格十五哈，在51年的刘承思反共意识他飞过来的哈，第一个成功。0195，你叫145跟116，那当年是我们在二战时期的时候，苏联的支援我们的那个当时在甘肃要训练我们的飞行员，从民国26年到30年这段时间有3年半的时间。那这个是我们的16升28型的轻型轰炸机哈，当时飞过来的时候有三个人，李显斌、李才旺跟后面尾巴的连宝珍。李显斌就大概打开手枪地图交出来，然后讲了一句话：小心后面的连宝珍。讲完就听到砰一声，连宝生连爷爷就在后面举枪自尽。那这一架是我们的彭思敏彭老师啊，他捐钱1:1的复刻，这是我们国造的第一架战斗机。西元1920年，民国9年的时候，战斗机就是这样。哦，当时空军的第一个单位叫航空局，他们就来造飞机。那12年的时候把这架飞机造好，造了3架。第一个飞的仇富的太太哈。就是美玲的姐姐宋庆龄小姐呢，就跟着一起就飞上去。国父中山先生就把他的英文名字，在美国念书的时候，英文名字叫 Rosamond， 为这架飞机来做命名，所以叫这架飞机叫乐斯文号。那隔一年，陈炯明叛变，打到那个观音山总统府的时候，旁边的航空局的飞机就全部被他烧掉，所以一架也没留下来。哦，所以现在这个是对复刻版。那段当时就介绍他26年的8月14号这一天，后来被明定为空军节。1894年的甲午战争之后，到1937年这一段时间，我们跟日本的大大小小战争没有赢过，打到人家哇太好打了，三月王华，对不对啊？就在26年的8月14号，竟然被我们的高志航大队长他们的飞机在杭州的剑桥现场击落两架日本的飞机，然后两架飞回台湾的时候坠海。那后来在民国30年之后的时候，就是这个啦。啊 ，Flying Tiger 啦哈，那今年是我们飞虎队成立的80周年的纪念哈。来，我们看到这有没有？它是国旗，代表这架飞机曾经起落过5架日本的，哇，5架飞机。那这是仿当时陈纳德的座机啦，汉翔公司，当年是航发中心的时候呢，他做了1:1的复刻模型捐赠给我们的。T51野马式战斗机100轻，吴康仁先生在飞的那一架哈，那吴康仁的那一架是假的，1:1复刻把它做起来的，交给剧组，但是也很可惜，那一架飞机拍完片子之后，竟然被中国大陆的博物馆买走，没有留在台湾，非常非常可惜。那我后面的这一架是那个跟菲律宾空军，他因为要跟我们要 F5，我们就跟他换回来了。这一架是 PTR 管了，比较早期的时候的飞机哦。那个年代，他们那个空军的基本组就是在这边。他不是飞，那不当时的基本组不是在空军管校哦，他们在湖尾，就现在在湖尾的高铁站。哦，那个线址就是他们的飞机制造厂跟机场。哦，所以他们那个当时空军管校学生要飞这个飞机，飞到冈山来，然后 QK 一下，然后再飞回去，每天就这样飞过来、飞过去、飞过来、飞过去。那这架很可爱。你看它在外面一条一条绷得紧紧，它里面木头做的，它外面糊的是帆布，所以你可以看到，你可以近拍的，你看到它上面一条一条的，有没有？拉紧以后的那个啊，钉住，对对对，啊，它是波音公司的产品啊，其实很耐用啊，啊，它就是基本组的教练机。好，美玲，这是我们第一代的空军一号了。这架飞机它曾经飞过驼峰航线，当年我们在二战时期的时候，我们所有的物资都没有办法从我们的海岸线过来，所以所有的物资都运到哪里？运到印度或者是缅甸。好，从那个地方，然后再飞到喜马拉雅山5000公尺哦，它会有一点，就有点高山，所以它就这样子高高低低这样子飞，沿着零线这样子飞。哇。所以它那个很像骆驼的峰，所以叫做驼峰航线。它也是飞机最危险的航线之一。怎么就飞到中国去？很简单了，你看那地上的零件啊，因为摔了600多架，那地上都是零件，沿着零件的反光啊，就可以飞到零件。所以它有一个
很让人哀伤的名字叫做铝道阿鲁米兰，就是上面绿的都是阿鲁米兰。对，日本战争结束之后哈，当时美国总统叫杜鲁门送了这架飞机给我们。那当时为什么叫美林哈？因为当时我们的航空委员会的秘书长是蒋宋美龄女士，当时老总统哎，你接收，那我们就用你的名字来做命名，好，要叫做美林号。这架两两动叫 S2T， 这架飞机是所有真飞机里面唯一一架它还可以飞的飞机。104年除役的最后一趟航程就是从屏东飞到旁边的空军官校，降落以后交接完了就把它拖进来。当时的副司令有留守人刘忠将讲说，一颗螺丝都不准给我拆哈，原汁原味的来做保存。两两中的这一架，如果你有研究军史的话，它曾经有过战功。83年，汉光十号演习的时候，在安平的外海，他抓到一艘中共的 Romeo 级的军舰，逮到了以后，那次军舰刚好逮回那六条钢回，包他，把那个军舰包到，我们刚说，包一个礼拜，包一个礼拜，那个解放军奇怪，那个失联了，你知道吗？就解放军都出来了，那个时候那个军舰就开了一个开口。因为他我们都用声呐在听嘛，一看他就知道开口，那前进就出来慢慢的。不过那个舰长也很上道了，海军的惯例嘛，上来知道哈，那就扶起来。我跟你讲哦，你赢，我不输哈，我不讲我输哈，我没有投降哈。啊，不过起码是你赢了哈，小姐你在啊，我们不知道。对，那个时候就他就是被他逮到的。社会频道开张喽！想观看丰富系列报道，请上 YouTube 搜寻中天社会频道，看到中天社会 logo， 点进去就能开始观赏精彩影片。请先订阅并开启小铃铛，也别忘了帮我们按赞分享哦。如果您觉得还是太麻烦，赶快看这里旁边圆形的中天社会 logo 就是频道传送门，别怀疑，赶快点进去，首页就能看到五二小组系列影片，有会客室、老 Z 调查线、捐箱聊虾米、别阴阳、中不中心、白岛出任务、南部中心 BOSS 工作室，丰富内容千万别错过喽！搜寻中天社会频道，欢迎您一起来加一。